还有在座各位校长、各位老师，大家好。在自治会大概是2年多前的时候就开始推动所谓未来教室，然后我们现在目前未来教育有很多形态了，然后我们在最近就推一个所谓叫智慧教室。那我简单就用这一页来请做个说明从我的角度来观察的话，这个所谓医化教室当中，在过去这个20年来的发展各位可以看从左边开始的时候，我称作网络教室。因为那时候韩主任这边1990年代，因为自从有网际网络开始的时候，大家都积极推教室能够上网的一个情形。那这些都是大家可熟悉的设备，怎么又跑掉了？这些是大家所熟悉的设备。那个时候的教学，大家只是想说我因为网络嘛，所以有多媒体的东西，然后上网的时候可以跟全球连接的情形。那自从公元2000年，大概2000年以来的时候，所谓电子互动式电子白板出来的时候，很多的产品呢都已经数位化，敏感度很强，很多的产品都已经都是数位化了，数位相应这些都已经强调了。那在这个时期的教学，这时候强调已经不是那个时候所谓多媒体全连结，而是强调的是互动学习跟共创智慧。这个教学理念的改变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所谓重要就是说，以后怎么样，我们让我们的学生，让我们的下一代在全球有竞争力，互动的学习，那是提升学习效果。这里有很多论述还有以及共创智慧。那到未来的情形的时候，现在慢慢已经产生了，我把它取名叫云端教室因为各位看得出来的时候，今天的时候，目前的那种云端的笔电平板电脑都已经出来了。各位，电脑进步速度是超出各位想象之外，有人预测。事实上，2013年之后，距离现在在2-3年，一部电脑它的运算能力已经超过我们人类的大脑。然后到2049年，一部$1000的电脑笔电一部$1000，它的运算能力会超过全球60亿人口的运算能力。是不是能够达成是预测，但你可以预期它会很便宜。所以那个时候的电脑功能非常强。我们现在看出来，从我们的 research 来讲。这里有很多新的东西产生，我们不管它，这些是设备，但它教学的时候，在未来强调个人学习，还有启迪智慧。启迪智慧怎么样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老师不要只是教学生是知识，然后学生可以考试考100分又怎么样？今天如果学生不能够活用知识去创造价值，我们中华民国的经济是没办法改进的。所以启迪智慧就变得很重要。所以从共创智慧到启迪智慧，我们讲这件事情的时候，跟各位报告一件事情。电子白板现在目前呢，在英国的普及率是70%，也就是10间教室已经有7间是有的，台湾不到3%，那全球比较好的也是在40-50%，美国也只有40几%。那大家都在做很多老师说呢，你买来可能都没有用，很多人买来那个电子白板不会用什么之类。其实这个大家不要看作异常，这也是很正常。我看英国里面它是大概这个老师用电子白板要分过3个阶段。目前我们台湾停留在第1个阶段，英国现在已经有很多老师到第3个阶段。第3个阶段代表什么意思呢？就今天就说，如果你今天是在台湾开一个干妈店，你买一台电脑是没什么用的。今天我们如果今天老师拿个电子白板，能够发挥功能是有限，但是这是一定要经过的步骤。但是你今天如果开一个便利商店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用电脑。现在台湾在便利商店，你看它有很多创新的服务等等进行。各位，假如有机会看英国的 paper 的时候，那个老师已经到了第3个阶段，是把整个电子版的教学、教材、教学活动整个的改变，所以他教国非常的好，非常好的时候，他就到启迪智慧、共创智慧，所以会使得他国民很积极的能够在国际上有竞争力。所以这就是我们说，自治为什么说要推这个所谓智慧教室。这是我们未来一个，这个本来那个图就是告诉在英国体系国家用这么多的，所以现在很多专家都评论学校买来电子白板没有用什么之类的用，其实这个是必然进的路程。这如同我30年前刚回来台湾，28年前刚回来台湾的时候，我们那时候去很多学校去视察，买来电脑的时候都是那个铁窗围起来啦，还有保养等等的情形，不然现在大家都很普遍的，所以那个是必要的阶段，所以我们很鼓励政府赶快买。那老师用电子白板的时候，就像今天用笔记型电脑一样的普遍一样的，那老师自然能够发展到所谓的第3个阶段。那现在目前台北市这边在韩主任这边大力推动下，台北市大家都知道，他先编经会推动的是最有利的。我相信以后其他的单位都会
有这样一个推动的一个情形，所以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一个事情。我们希望建立智慧教室，是启迪学生的智慧，然后希望让学生能够学的知识活用知识去创造那个价值。今天我很高兴来参加这个网易的这一个产品的发表会。这2、3年来的时候，我都有看国内还有包括海峡两岸的这个大陆那边的产品来讲的，我觉得我们这个团队是很有竞争力的哦。因为本身来讲，我知道他们几个主要研发的团队的人员，他本身都有在国中、国小教书很丰富的经验哦，然后呢又去学校里面拿到博士学位，所以他们有理论的基础，然后呢很丰富的基础，又有很多的实务经验，所以做出来的产品。从我来看的时候，不但是在台湾，它是有竞争力。因为我在那个整个大陆台看的话，还没有这样一个团队哦，可以有类似这样的一个产品solution出来。所以我们预祝这个网易的这个产品智慧教室，真的能够在两岸都能够普及，好，然后真的让老师逐步的，这个需要一点时间的，因为最困难还是老师使用，然后逐步的让老师可以用这些的工具，搭配一个很好的教学方法。拿来启迪的智慧，就像我们今天便利商店的情形一样，便利商店卖什么东西，很多人说他是卖什么的，我说便利商店只卖一个便利，哦，那大家都会去喜欢它，哦的一个情形。那预祝今天网易的产品发挥成功，谢谢大家。